看哦，有没有？啊，怪声音哦，真的很大声，而且它没有力气哦，背被救起，你懂我意思吗？会卡住哦。又来了，又来了。哦，这边哦，好的，好呵。097的问题点就是压缩的时候它爬不上去，背被救起，而且怪声音。哎！好的，以上报告。097，现在操作这个，你看，它爬不上去，而且它的怪声非常的多。好，以上录影先这样哈。097的问题哈，好的。非常大的声音，就大声哦！你看卡住了哦，它会爬不上去哦。有没有很大声哦？好 ，OK， 好。097的问题点哈。好了，你好。